我们最后要谈一个困难的概念，就是要谈四至五零三号解释跟四至七五四号解释。那中间其实夹了一个联席会议决的见解，是2015年5月份联席会议决的见解。七五四号解释就是要解决一百年五月份联席会议决议见解的合宪性的问题哦。那这会联动到四至五零三号解释，所以我的建议是四至五零三跟四至七五四呢，你当做一组的大环解释把它记得。那中间会夹了一个最高行政法100年5月份联席会议决议的一个见解。五零三号解释，你们只要念过行政法法，你大概对五零三号解释应该印象还蛮深刻的。那五零三号解释就在处理一个一行为不合法原则的问题。简单来说，就是甲开店营业，可是他没有去申请营业许可的登记。那因为你没有申请营业许可的登记呢，所以你违反了相关法令的规定呢，会被裁罚。那这种裁罚呢，性质上我们称它就是行为罚，就是你有一个行为违反的行政秩序，不管是行为不行为，反正就是你有个行为呢，违反了一个行政秩序维护的一个要求，所以被裁罚了，所以我们称它的行为罚。那因为你没有去办理营业登记，所以你也不可能可以去缴营业税，所以就违反了税法要缴税的规定。那这个违反呢，我们称它就是说违反缴税的规定呢，被接受的处罚呢，我们称它叫做漏税法，因为你有个漏税的行为，所以我裁罚你，这叫漏税法。所以，一个是你没有申请营业许可登记的行为，就是少了一个许可申请营业许可登记的行为而被裁罚，这个叫做行为罚。另外一个是该缴税没缴税呢，就是你有营业，你该缴税没缴税呢，产生了一个裁罚，我们称它叫做漏税法。那这个是属于，可不可以既裁处行为法，又裁处漏税法？也就是这个行为法跟漏税法可不可以并罚？那这种问题，你大概现在就应该有感觉了，就知道自然而然你会连接到一行为不合法原则有没有违反的问题。那会连接到这，你可以连接到这个一行为不合法原则有没有违反的问题，自然而然就知道这问题的关键是在于甲。在这个案例事实里面，到底是一行为还是两个行为？如果是两个行为，被分别依这两个规定呢给并罚呢，就没有违反一行为不合法原则的要求。但如果你认为是一行为的话呢，那二法呢就违反了一行为不合法原则上就违反了一行为不合法原则的要求。那所以到底是一行为还是两个行为？在这个案例事实里面，到底是一行为还是两个行为？两行为，是两行为吗？OK，好。当然，在503号解释，同样的看法也在四七五十号解释出现了。他说，到底是一行为还是两行为呢？要看是这两个，应该讲他违反了两个法律规定嘛，所以违反了两个法律规定的构成要件。那这到底是两个行为违反了两个构成要件，还是一行为违反了两个构成要件呢？他说要看那个构成要件处罚的目的、性质跟种类，当然还包括维护行政秩序的效果，综合来观察，才能够知道这两个法律构成要件规范的是不是不同的行为。它等于是有点倒推了，就是看这两个构成要件是不是规范不同的行为。那如果是规范不同的行为，那你就是不同的行为触犯了这两个不同的法律构成要件。这是503号解释，包括754号解释也是同样的这样的说法。这是文字说明上的这样说，但我们可以回过头来，我们自己来想。我们自己来讲是，你把你自己想成是甲，你的确有行为触犯了这两个构成要件了。对你而言，你真的是做了两个行，我讲这边做当然是包括行为不行为哦，你真的是做了两个行为呢，来去违反这两个构成要件。还是你只是做了一个行为，违反了这两个不同的构成要件。如果你是甲的话，你怎么想？我不是讲说当然对你有利的，我是讲说你自己觉得，我们姑且不论有利与否了，从甲的角度来看，其实从甲的角度来看，他只做了一个行为，他做的那个行为就是。他没有申请营业许可登记就营业赚钱，
至于后面没有依相关就是营业税法的规定呢去缴交那个营业税呢，那是必然会产生的结果，因为你没有营业登记，你就没有办法依照这个营业登记呢来缴营业税。所以甲没有申请营业登记的这个行为呢，这一个行为必然就会产生没有缴交营业税的这个行为，所以这是同一个行为造成的结果，也就是同一个行为呢必然就会构成违反行为法跟漏税法的构成要件。所以对于漏税法这个构成要件的违反，甲并不需要再做成另外一个行为才会违反这个漏税法的构成要件，你这样理解我的意思吗？听得懂吼？所以对甲而言，他就只是做了一个行为，只是这一个行为同时违反了两个法律构成要件，可不可以理解？所以当然在503号解释的结论跟你讲说，这是一行为，那违反了两个构成要件，因为一行为不合法原则要求，所以原则上你只能够裁处一次的，如果是罚锾的话你就只能够裁处一次的罚锾，那就看哪一个构成要件的法律效果裁罚比较重，我们就依那一个构成要件呢来进行罚锾的裁处，这是503号解释的结论，可不可以听得懂？可以听得懂的话，我们可以再稍微做一个辅助性的说明，也就是说呢，503号解释留下了一段我刚刚一开始讲的非常容易造成问题的一段话的判断标准，就是看那个数个构成要件的裁罚目的啦、性质啦、构成要件啊，是不是不一样？他说，如果不一样的话呢，他就是分别针对两种不同行为的裁罚的一个规定。那503号解释这一段话，它很容易引起麻烦的是，之所以是两个不同构成要件，他们之所以不是同一个构成要件，是两个不同的构成要件，当然都拥有不同的裁罚目的，而想要达到不同的裁罚效果。所以如果你以这个标准来去操作一行为不合法原则的话，那我说一行为不合法原则有两种情况嘛，一种是连续处罚，一种是处罚竞合嘛。那我们现在讲的是违反数个构成要件的处罚竞合处理问题嘛。那如果你现在是以违反构成要件，就是你现在是以要去看那个构成要件的目的啦、裁罚的效果啦，来回头看，来回头去判断说那个行为数到底是一行为呢，还是处行为的话呢，我说这个就会产生一个应该讲错误的连结。错误连结是大部分不同的构成要件都会有不同的裁罚目的，会有不同的裁罚效果，通常都是如此。所以这样子的一个理解会造成只要违反数个构成要件就会导出数个违反行政秩序的行为。那如果你可以接受这样子的推论的话呢，那处罚竞合就不需要，应该讲就不需要处罚竞合理论了，因为不同数个不同的构成要件通常会产生，如果按照503号解释讲的那一句话的话，就会通常就会产生数个不同的违反行政秩序的行为。那既然是数行为，数罚就没有违反一行为不合法原则的要求，那就会造成一行为不合法原则里面的处罚竞合理论要处理的状况不会出现。你们知道我在讲什么吗？不懂我的意思，我再讲一遍哦。503号解释出现的那一段话一样，就是在754号解释里面出现。他说呢，行为数的认定呢，要综合考量法规范的构成要件、保护法益、处罚目的等因素来判断行为数。朋友，这是503出现的话，然后754号解释继续使用。这句话没问题哦。那这一句话呢，如果你再往下延伸，一行为不合法原则里面呢，我们说一种情形是违反同一个构成要件连续处罚，那这不是我们要这边谈的状况。那另外一种状况是一行为违反数个构成要件，你要选一个来罚，因为一行为嘛，那这是处罚竞合的问题。所以是因为一行为不合法原则的要求产生了处罚竞合理论，
要你进和后。